亲手制造9起持枪抢劫事件，却不愿承认自己是一名歹徒。他明知每一次出手都有落网的风险，却无法停下罪恶的脚步。他本想挽救人生的败局，却把自己逼进绝路。第10笔赌注，天网栏目即将播出。李鹏相信，这次出手是自己这辈子最后一次抢劫作案了。主观上来说吧，我每抢一次，我都想这是最后一次，我都不准备下一次。然而，李鹏自己心里很清楚，最后一次只是暂时的想法，很多时候他根本无法让自己停下来。我作案也没什么规律什么的，说多长时间做一次，我没想有下一次，这一次就完事儿了。完了抢着这个钱，我就想着，哎呀，最好能中个奖，我就不做下一次了。不幸的是，他一直没有迎来中大奖的激动时刻。完了以后，买彩票也不中奖，各方面条件还是不行，那没办法，怎么办？再做一次吧。你好，我这是110。喂，你好，我是那个新建东路音乐厅啊，电信音乐厅。然后刚才有一个人过来那个抢劫，拿着枪还。地点拿着枪，什么枪？不知道是什么枪啊。2009年8月28日下午10分，这起突如其他就把手往后边掏了很长时间。我说怎么还不掏出钱来？然后过不一阵把枪给掏出来了，对着我就说把钱拿出来。然后中午就刚交的一些费嘛，也不算很多，都给他以后他嫌少，然后就这么点钱，然后又让我上保险柜里去再去拿钱。
事后谈起这次非同寻常的遭遇，女孩还心有余悸。警方意识到，蒙面歹徒正是利用手里的枪支，给这些受害人制造了巨大的恐惧，才顺利地实施了抢劫，而没有遇到任何反抗。就是分析这个枪的是真枪还是假枪，是否具有杀伤力，这是一个很本质的问题。如果要是真是只是枪的话，那个引发就大了。如果要是假枪的话，这可以说它就是对人的这种生命威胁可能不会造成很大的生命威胁，只是说吓唬抢人掐财这个目的。从录像中只能看到手枪的一个大致轮廓，但是凭借对配枪的了解，刑警们很快看出了其中的破绽。发现这支枪这击锤部位啊，多出一个和个牙齿的这么一个东西，一个凸起物啊。这个凸起物呢和咱制式的5.44手枪、6.44手枪咋着明显的没有这东西。警方断定歹徒的手枪很可能只是一支仿真枪，然而这一判断并没有让他们感到轻松。但这个枪它有一定的杀伤力，有一定的杀伤力，应该说在34岁的李鹏有妻子有女儿，他明明知道抢劫犯罪将会给自己和家庭带来的严重后果，但是在他的意念当中，还有一种更为可怕的现实让他无法面对。你看孩子还那么小，你别人家孩子什么都有，我的孩子什么都没有，你连饭都吃不上，都干到那样种境地了，我其实说的都是100%都是我的责任，我没有干好，让我的家人跟着我受苦。2年前，一直帮别人打工的李鹏决定要做老板赚大钱。
然而他既没有做生意的经验，也不懂具体的业务知识，几单下来，不但没有赚到钱，反而赔了很多。在以后的2年时间，李鹏陆续欠下了10几万的巨额债务。对这个本来就很贫困的家庭来说，这无异于雪上加霜。这时李鹏就决定铤而走险。我比较喜欢枪，那个枪以前是买来也是自己玩吧，那天作案的时候就用上了，就是吓唬人的。所以那种枪吧话，它市面上它虽然都有卖的，但是它不是公开卖的那种。一般的人吧，不经常玩这个的人吧，他不认识，说不定他一看就是真枪，他就害怕了。主要就是吓唬人。李鹏没有想到，第一次抢劫成功后，自己就走上了一条不归路。从此，每当手头拮据的时候，李鹏的心里就自然而然地升起了这个罪恶的念头。就说做开以后吧，就是没钱了吧，也借不来钱，手里也没钱了，家里也没有饭了，没钱买饭了。哎呀，第1次、2次成功了，第3次、第4次，就抱着一种侥幸心理。从犯罪先例上讲，确实是有这么规律。从犯罪先例上，他有一种成功的体验，他就越刺激他，增强他这种继续犯罪的这种心理。你只要继续增强了这种心理，你必然就走向一条灭亡的之路，是吧？你这种犯罪的这种欲望更强烈了，那你犯罪的次数就多了。李鹏知道自己所作所为迟早会暴露，而路的尽头将是坚硬的铁门和冰冷的手铐，但是他已经深陷其中，根本无法停下来。每一次就像赌命一样，我们说了，每一次出门以前都要看看家里老婆孩子的照片，都做好打算，这一次去会不会？就是赌吧，就像走投无路，孤注一掷，那样一种到那样一种境地。其实这种人啊，他选择这种方式获得钱财，他就是不想通过劳动去获得正当的收入，因为他这么多快，现成的钱放那儿，拿枪去以后，几分钟就收过来了，这样非常快。就在李鹏无法抗拒巨大的诱惑，一次次实施野蛮的抢劫犯罪之时，周村警方也一直在追捕这名胆大妄为的持枪歹徒。当时就确定这个犯罪嫌疑人应该是在30岁左右，体态中等，身高呢在1.7米左右，身体比较强壮。尽管歹徒在作案现场留下了较为清晰的影像，警方却很难清晰地刻画出他的相貌。这个犯罪嫌疑人他每次作案都穿着一个雨衣，戴帽子的雨衣，遮面，把面部遮起来。当时他是用一开始是用的那个遮阳罩，原来就是女同志他们骑自行车、骑摩托车戴上遮阳罩，在作案之前他把遮阳罩拉下来，把整个面部都挡住了。后期就戴口罩，戴上墨镜，对他面部特征都掩盖起来了。说这也是破案的一个难点。因为曾经与歹徒有过面对面的接触，受害人所提供的相关信息通常会帮助警方尽快破案。然而这一次却产生了某种误差。通过这个现场访问，受害人反映说这个人东北口音，在这方面我们走了慢了。这是侥幸，当然也不是仅仅这一个方面，我觉得这是主要的一个方面。当时我们路走偏了，去找其他人。
此时，受害人和警方还不知道，李鹏就是周村地区土生土长的当地人。作案时所说的几句东北话，是他临时学来的。老老实实的，别乱动，就这一些，给他们造成这种印象。因为一开始用的东北话吧，给他们造成这种印象。又是那个人来了，又是那个东北人来了。在第一次抢劫得手之后，李鹏就欲罢不能，在周村地区四处游荡，接连作案。这个手持仿真手枪的蒙面歹徒，在侵夺公司财物的同时，也在每个受害人心中留下了难以抹去的阴影。2009年11月8日，这对中年夫妇就在自己经营的超市里经历了一场突如其来的噩梦，至今他们还心有余悸。俺两个正在那里里边个看着电视呢，一看这一个从北边过来了一个人，我当时一看就挺瘆人，就好像电视上好像是一个这个强盗似的，就那样一看着都戴着那个美金黑口罩，挺吓人，他个子挺高。一进以后，我把枪一拿出来，一说抢劫，人家就吓得那个样啊！哎呀，把那个女店主吓得，那声音都变了。我心里想的，我说的你千万别开枪，你要啥我给你啥。当时的我也没想着，俺一天卖一点东西，卖上300、500的，当时天天生活哪有钱？我心里也没想着给他钱，也没想着别的，我光说了一句，我心里想的人命有天嘛，你反正俺两个不能都叫你打死，你打死俺的6个还有孩子，我当时闹想着，我赶快的上去。面对凶相毕露的歹徒和黑洞洞的枪口，这对夫妇万分恐惧，但是他们仍然不愿意就此放弃辛辛苦苦赚来的几百元营业款。上头上去了，我就说快来人呀，有强盗了，他就上里头去找过去了。那时候我就没底气了，然后那个男的那个老板他就跑出去了，跑出去一喊，然后我就跑掉了。在这次未遂的抢劫中，阿娟并没有损失钱财，也没有什么肢体损伤，但是时间过去几个月了，这位女店主仍然没有从噩梦的阴影中走出来。吓得我好长时间没过来，我光害怕，一上我一看我就光觉得那个蒙脸的，就吓得我就很好长时间过不来，那我就挺害怕，就吓得我和你说不有神经病嘛，我就害怕，一看见这个男的一过来，我就不敢在里头，赶快的出来。因为实际上我那样做已经伤害到他们了，虽然我没有采用暴力的手段，没有去攻击他们，但是我那样一种行为已经伤害到他们了，对他们的精神是一种惊吓了，他们受到惊吓了，受到恐吓了。明知自己的罪恶行为已经给他人造成了巨大伤害，也明知早晚都会落入法网，可是李鹏还是停不下来。也是作案的时候担惊受怕，每次作案就都想洗手不干，不再做。但是他自己说控制不住的就是闲魔，到缺钱的时候，他还是控制不住自己，再继续铤而走险继续作案。作完案以后继续不想做，以后又控制不住又继续作案，这样反反复复的作案。警方调查证实，在李鹏实施的系列抢劫案中，受到伤害的并不仅仅是营业厅的工作人员，一旦有人妨碍他抢劫作案，都会沦为被恐吓、被挟持的对象。这段录像清楚地记录了李鹏滥用暴力的野蛮行为。当他闯进营业厅开始实施作案的时候，一位前来缴费的顾客紧随其后也进了门，亲眼目睹了这不同寻常的一幕，这让正在作案的李鹏感到非常紧张。他遇到突然情况了，他马上就用枪威胁，俩这个的缴费的人一块威胁，一块把他用进去，甚至把他手机叫收缴了。这是他从录像上看到的。这位顾客后来向警方证实，歹徒持枪胁迫这位顾客蹲在营业厅的墙角，不准走动，不准打电话。
直到歹徒抢到钱离去，这位顾客才获得自由。之后他从下场访问，他经常遇到这种情况。来抢劫的时候，突然去了这个缴费的了。他有的时候他就跟人说：“这停电了，不收费了，再他再来吧。”这个就是危险的营业人员告诉人要检查不收费了。就在李鹏欲罢不能、频频出手作案之时，警方也在琢磨他的活动规律。警方注意到，歹徒每次实施作案的时间，正是营业厅一天中现金最多、力量最薄弱的时候。正常情况下，他们营业厅是2个人营业，但有时候他们有连班的、休息的，或者有出去买饭的什么的，需要在这个时间段，就说在1个人的时候，他没遇到任何的抵抗，就说这犯罪分子拿着钱的时候没遇到任何的抵抗，很容易的把这钱拿走了。就当时预料到这案子可能要持续上发。在第2期之后我们已经部署了大量的警力进行守候了。然而，当警方布置好警力，等候歹徒再次出手之时，对方又悄无声息。加个时间有时候加个2个多月，有时候加个1个多月，有时候加个几天，有时候加个1周左右，但没有规律。当长时间的守候没有结果，警方开始转移注意力的时候，这个幽灵又出现了。规律这种突然失去规律，我做一次呢，是吧？我抢劫营业厅好了，我第1期来西北抢，好，我康宁再来东北抢一期。更令人不可思议的，对同一个营业厅，这个歹徒居然先后抢了2次。这种就声东击西，让你出乎你的意料。你说是不？你又包括就是那营业厅的，他不会预料到是他再去重复他第2次，并且在短时间内他马上重复1次。你说这个人这思维，你说他是本案，还是他一种冒险的一种创造性思维吧？这把这又回来了，这个又做一次，这是第7期。一名歹徒在周村城区持枪抢劫，频频出手，历时8个月，作案多达9起，而犯罪分子至今仍然逍遥法外。这种局面让当地警方感受到了巨大的压力。这个案件是越发越多，实际上我们压力也是越来越大。当然，压力不是来自于一个方面，社会上对公安机关的评价，你公安机关是干什么呢？这案子连续发生，你为什么跑不了？它连续发生就认为犯罪分子在公开向我们挑衅因为他抢钱确实不是那么很多，第1次的600多块钱，第2次的几千块钱但是我们认为就是接二连三的出现这样的案子以后，确实是就向我们进行一种挑衅所以我们就是拿定主意，非破此案不可。警方确信，尽管风声越来越紧，这名尝到甜头的歹徒还会故伎重演，顶风作案。因为前几次我都得手了，我这次还能得手，并且非常容易。他认为是非常容易的。前几次我做了这么多次，公安局都找不到我再做一次，也可能找不到。仍然是有信力。这是这一类犯罪的一个特点。你像盗窃吧、抢劫吧、抢夺，往往大部分都具有系列性，一直让你把他逮住，让他受到了惩罚。警方注意到，陆续发生的系列抢劫案作案地点都集中在周村城区的中心地带。警方推断，如果犯罪分子再次作案，依然不会超出这个范围。不过，中心城区营业网点众多，他可能会选择哪些目标？我就是当成我是犯罪分子，我就来吹嘛。老谭，我只要所有的营业门头我都看，
我一看你为啥选择这个？当时我就发现一看是满面比较大，这个在满头的这个旁边有这种火腿，然后后头是生活区，要么就是一个街区，他能马上迅速的就进入了这茫茫然黑中。经过反复推演，警方确定10个歹徒可能光顾的收费网点，派出10组民警进行重点守候。民警们没有想到，这一守就是30多天。这时候这人闲闲往往就降落下来了。你说他还能再出来不？他要不做了咋办？然后我就给侦查员估计，我就举这例子，我说他100%的再出来咋办？他沉不住气，他到了一定的时间，他手上没钱的时候，他到一定时间之后，他保证作案，并且脱不出这个规律去。就在秘密守候的同时，警方印制了大量治安提示和悬赏通告，在街头广为散发，大张旗鼓地面向市民征集破案线索。就是这个悬赏通告，我们也希望这犯罪团能看到，也真是希望他能看到。随后，警方又把悬赏奖金从最初的1万元提高到3万元，重金鼓励市民举报可疑分子。其实，这种做法对犯罪嫌疑人来说，是给他造成一种错觉，给他造成一种错觉。公安机关不会采取别的措施了，就用这个办法了，别的没办法了。这样的话，他有可能再次作案，因为我们网瘾不好了。这个只是个诱饵。在消停了30多天之后，李鹏终于忍不住再次出手了。此前他曾经连续作案9次，每次都是有惊无险，顺利逃脱，让警方也无可奈何。2010年4月29日，李鹏决定进行第10次抢劫作案。下午3点，他开始向早已选定的目标靠近。因为新建路那个营业厅一停的话，可能交费的可能都，就是新建路以北的话，可能都到他那去交费吧。应该是营业额，应该是有一定的数额吧。风声越来越紧，风险越来越大。李鹏认定，此次作案应该是自己的最后一次。主观上来说吧，我每抢一次，我都想这是最后一次，我都不准备下一次，这一次就完事儿了。完了抢着这个钱，我就想着，哎呀，最后能中过去，我就不做下一次。对守候了30多天的侦查员来说，这是一个令人兴奋的时刻。这时候就看见从北边过来一个人，穿着的第一那个穿着挺特殊，就是穿那个雨衣，带白色杠的雨衣。他那个衣服都有个头套啊，就像咱这个运动服那种头套，戴着那种。因为我们接触了这么多案以后，对他这个题目他们已经相当熟悉了，我们就能感觉到这个人已经出现了。出人意料的是，经过目标营业厅时，可疑男子只是扭头看了一下，并没有实施作案。当他转过街角的时候，2位侦查员悄悄跟了上去。我们也商量看怎么抓。